總需要勇敢生存，我還是重新許願，例如學會承受失戀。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，床褥都改變。如果有幸會面，或在同伴新婚的盛宴，惶惑地等待你出現。明年今日未見你一年，誰捨得改變？離開你60年，但願能認得出你的子女，臨別亦聽得到你講再見。